接下来为您播出的是《中国地理探秦》。它被誉为太行山深处的香格里拉，它有着我国北方最大的瀑布群，从上而下形成了九级瀑布，宛如九条巨龙，高度分别从几十米到一百多米。而就在最大落差的瀑布上面，有着一座宏大的天生桥，同样也是大有来头。它是我国首次发现的变质片麻岩天生桥。那么这奔腾的瀑布和罕见的天生桥都是如何形成的呢？它们之间又有着什么样的联系？中国地理探奇本期将带您一起探秘天生桥瀑布群。河北富平位于太行山东麓，由于地处山区，境内山峦绵远，沟壑纵横，陡坎遍布，这也使得在有水流的地方形成了多条瀑布奇观。最为著名的是朱家营天桥沟上游的九连瀑富平天生桥瀑布群，它被地理专家鉴定为中国北方最大的瀑布群。更为神奇的是，在最大落差的瀑布上面有着一座宏大的天生桥。壮丽的瀑布，宏伟的天生桥，再加上原始的生态，造就了它太行山香格里拉的美誉。为了一睹神奇，中国地理探奇摄制组特意邀请了北京大学地球与空间科学学院的张聪博士与我们一起去探秘。在车上，张聪博士就跟我们聊起了这神奇的天生桥瀑布群。我感觉这个天生桥比较奇特。这个奇特在哪呢？就是说大部分的天生桥是形成在这种岩溶地区，就是喀斯特地貌，有喀斯特地貌的，哎，很多的碳酸盐溶于水形成。但我们这个地区呢，算是一种变质岩，这个原岩是变质岩，我们这变质岩是一种片麻岩。这个片麻岩呢，它这个基本是不溶于水的，所以说这样形成一个天生桥，我认为第一个是特别不容易能形成。张聪博士对天生桥的形成原因产生了浓厚的兴趣，同时认为天生桥的形成与瀑布群有紧密的联系。在这种地区，如果有断层啊，有这种后期构造的话，它瀑布如果有瀑布的话，瀑布应该是多期的或者多级的这种瀑布，哎，而这个天生桥的形成呢，我感觉跟这些跌水啊、瀑布啊，还有这些流水的作用有先后的顺序，但是应该是互为因果的一个关系。张聪博士对天生桥瀑布群做了一个初步的推断，但它具体是怎么形成的，两者之间的关系到底是怎样的，这需要到现场勘察之后才能知道。随着摄制组的前行，宏伟天生桥和那条最大落差的瀑布映入到了我们的眼帘。瀑布很壮观，因为这个落差确实比较大啊，我感觉这个落差从上面到下边差不多一百多米吧。再一个就是说，我们来到这儿第一印象就是上面有一个洞，它是通透的一个洞在山上，这就叫天生桥。看着在阳光下泛着七彩光芒的瀑布，我们不禁感叹真的很美。这个时候我们突然发现我们是幸福的，因为张聪博士由于工作和专业的关系，正在仔细地观察着瀑布边的岩石。我们这个地区呢是一个片麻岩地区，但是来了以后呢，我就发现一个问题，就是说这个天生桥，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桥顶和桥下岩石的颜色是不一样的。这种呢就让我们联想起一个事儿，就是说它们的岩性不同。所谓的岩性不同，就是岩石的种类不同。张聪博士告诉我们，假如说我们看到的这个天生桥上面的岩石是一种相对坚硬的岩石，而下面是一种相对比较软，而且它裂隙相对比较多的岩石，再加上山上流水的作用逐渐对岩石的冲刷，它的这个裂隙会增大垮塌，
形成一个洞，长年累月，天生桥也就应运而生了。我们这个推测呢，也不是凭空的一个想象。可以看到这个天生桥下边有一个就长绿树那个地方，那个右边是一个透镜体的一个形状的岩石。这种岩石呢，它上面的裂隙从远处看起来比较多，这种碎石比较多，所以说我们认为呢，原来这个天生桥这个桥洞也是由这种碎石冲天的，后来呢由于流水冲刷掉。如果这个水再大一点的话，那右边这个透镜体这些碎石也会掉下来，所以这个天生桥会逐渐生长。而这也证明张聪博士刚开始的推断，天生桥与瀑布是互为因果的关系，而它们具体的发展演变过程还需要继续的探索。上边那一趟是应该是有可能是岩脉，下边这整个的一些有一些黑白夹层或者黄色的，这个都是一个古老的片蔓岩。在天生桥的下面，张聪博士推断天生桥的桥面可能是一种岩石，其岩性与桥下面裸露的岩石应该存在差异。那么这些裸露的岩石山体又是怎么形成的呢？与天生桥瀑布群的形成又有哪些关系呢？这种基底裸露呢，实际上无外乎两个原因，第一个由构造运动拢升，第二个风化剥蚀水蚀作用使它这个基底裸露出来。张聪博士告诉我们，天生桥瀑布群所在的区域的基底裸露首先形成的前提条件就是要有造山作用形成山体。由于这个构造运动主要是26、7亿年的一个抚平运动，使它逐渐隆升，是抬升到地表，逐渐剥蚀这些基底才裸露出来，而盖层的一些岩石呢就已经被剥蚀掉了。然而我们眼前的这座山裸露的部分却是像刀切下来的，发生垮塌了一样，这是为什么呢？就初步分析，应该是一个断层作用形成的。什么叫断层呢？就是说一块岩石由于它中间有一些构造作用裂隙，形成了一个断开的这么一个过程。据了解，在地貌上，大的断层常常形成裂谷和陡崖，如著名的东非大裂谷、中国华山北坡大断崖等，都是因为断层而形成的。而断层一般分为三种形式：正断层、逆断层和走滑断层。正断层是断层面上盘相对下盘向下运动的倾向滑动，逆断层是上盘相对下盘做向上运动，而走滑断层则是岩石块沿相反的水平方向移动。一般走滑断层呢，规模相对比较大。我推测呢，这个应该是个正断层或者逆断层，就是说它这个上下的一个切磋的一个过程。但是这个呢也仅是推测。另外，张聪博士还告诉我们，瀑布的形成也与断层有着非常密切的联系。比如世界上落差最大的瀑布委内瑞拉天使瀑布，也叫安赫尔瀑布，落差达到了979米，它的主要形成原因也与断层等构造作用有关。最常见的也就是我们这个断层成因，有这么一个断层，突然有流水过来，我另一半岩石被切磋走了，它有一个落差下来形成这么一个瀑布。另外还有一种因为岩性不同而形成的瀑布，如果说这个坚硬的岩石前面这个河流的往下流，下边都是一些软弱的岩石，它这个流水啊有一个下石的作用，把这个软弱的岩石都给它卷走了，它逐渐的形成了这么一个跌水，就是这个陡坎就出来了，陡坎出来了下来形成瀑布。为了证实张聪博士的推断，我们决定继续向上探索。而中国地理探奇探秘天生桥瀑布群下集将带您一起揭开天生桥与瀑布群形成的种种奥秘。